大家好，希望这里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纸飞机的重心对其飞行效果的重要性。这是我自己设计的 Tomorrow 纸飞机，与其说是设计呢，不如说是传统纸飞机的改造而成。在过多的赘述之前，我们先看一下这个传统的猎鹰纸飞机是怎么设计的，然后我们一步一步推导到这个 Tomorrow 的设计。好，我们开始折叠我们的猎鹰纸飞机。这里呢，我就快进一些，因为大家反正也知道它大概是怎么叠的。这个国际惯例，然后折上来，折出纸飞机的两个边，最后将这个三角叠下来，用于固定。接着折出它两个机翼，这里我用的就是一般的凤凰折。折好之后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飞行效果。这个飞行效果呢，可想而知，它起飞的时候，它仰角会过大，然后直接坠落下来。就算调整一下方向度，这个升降度，它也不会好到哪里去。这个问题呢，其实就出在它重心的设置的不合理。怎么样让它设置合理呢？我们只需要做出简单的几步改动。我们看一下它的头也是非常软、非常不坚固的。我们首先呢，把这个飞机打开，打开到这一步，我们把这个角向内折，向内折之后，我们把这个边向里边折，做一个这个内塞。两边都要做。做好了之后压平，最后折出一个机翼来。短短这几步操作呢，我们再看一下它的飞行效果。我们明显的可以看出来，它可以飞得更稳，而且更远。但是这里要注意，如果我们把它改造成这样，必须多加一些升降舵，以免它直接坠机。虽然说这个改动已经非常不错了，但是我们依旧可以看出一个问题，就是它的机头一直是非常软、非常不牢固、不坚固，飞多几次呢，它就会坏掉。我们反观一下这个我设计的 Tomorrow， 它这里的前面呢，我特别做了一下加固。在接下来的步骤里边，我会教大家怎么折叠 Tomorrow 飞机和它其中每一步的意义。在这里呢，我呢也相对快进一些。我们还是这个国际惯例。我用了这样的一种方式来确定它向前应该折多少，就是压住它前面的折痕，然后折出来。接下来这一步很重要，我就要在这里呢对这个机头一方面进行一个加固，另一方面呢也是说为了降低它的总体的重心，使其飞行的更加稳定。
然后后边的这些操作跟上面提到的其他的飞机也就差不多了。然后还是和之前一样，凤凰者折出机翼来。最后我们看一下这架的飞行效果怎么样。明显飞的呢就会更远一些。最后我们来总结一下，就是说这个纸飞机的重心呢，它只要改动这几步，把它的重心稍稍前移一些，它的飞行效果就可以直接提高非常多。这里呢，我也欢迎大家尝试折叠我的这个 Tomorrow 纸飞机。我也谢谢大家的观看，然后有机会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。